干嘛呢，师妹？没干什么呀。师妹，离比武还有一段时间，不如陪我练习练习，温习一下剑法如何？好啊。怎么了？没什么，只是不知师兄是否还记得小时候我们自创的一套双人剑法？当然记得了，我还记得那个时候，我们誓言用这套剑法横扫武林，称霸江湖呢。家乡空荡荡一场，几番荒凉，绕几幅惆怅。烟成霜，风秋黄，缘断情太长。是谁盼望，谁归谁身旁？牵也剪不断，越离越慌乱，回不去的总是离愁绕指尖，爱恨轮转，心不安。前尘劫的缘，换作今生的陪伴。悠悠时光难念不放，难舍难忘，此情未央。牵也剪不断，越离越慌乱，回不去的总是离愁绕指尖，爱恨轮转，心不安。前尘劫的缘，换作今生的陪伴。悠悠时光难念不放，难舍难忘，此情未央。我会活不下去。剪也剪不断，越离越慌乱，回不去的总是离愁绕指尖，爱恨轮转，心不安。前尘劫的缘，这是要下雨了吗？换作今生的应该是。找个地方避避雨吧。好。寡人已行冠礼，独掌大权，给我把相国辅助之位撤下。
大王，臣附议。大其都者，威其国；尊其臣者，卑其主。大王既已罢相，此举英明。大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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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恕臣进言。文信侯虽已罢相离秦，然他与东方六国争斗多年，名闻天下，又曾在咸阳城掌权执政，对我大秦知会莫若深。大王若放任文信侯与他国结党，恐养其后患，所以以臣之见，当遣人暗访文信侯在封地之所作所为。爱卿言之有理。赵高，微臣在。这事交给你办。臣遵旨。怎么样，暖和点没？师兄，你记不记得小时候我特别喜欢偷偷溜出去看月亮？记得，我记得那个时候，只要月亮特别大、特别圆，你都会闹着要我陪你进山看月亮。我记得有一次，我跑得特别快，我转头发现师兄都没跟上，然后整个人就乱了方寸了，慌得在林子里都迷了路了。我也记得那次，后来好不容易找到你，你一看到我，哇的一声大哭，把我都吓坏了。无论我在哪里，你都能够找得到我。小时候，我总是盼望着长大，以为长大就能够懂得人生的喜乐，却没想到长大后，才知道儿时无忧无虑的好。近几日，我总是想起爷爷跟我说过的那句话：莫为苍生，为自己而活。浮生乱世，我怎能只为自己而活？师兄，要是你愿同我隐姓埋名，不问江湖，我便愿冒着被秦王捕杀之险，与你远走高飞。是啊，但愿我这次找燕相见比武，能有所收获。衣服应该干了，我们回去吧。天光先生等着我们呢。抬头望，天色又将晚，期许了蓝色的心愿。你有没有喜欢过丽儿？落叶光似线，你是把丽儿当作妹妹，还是当作一个女人对待的？却穿不过早已笃定的碗，谁还在谁心欢？若心不安，对不起，我方才有点冲动，所以才……红尘是非师妹，无言。丽儿，我这辈子心里只有你，没有别人。也是我割舍不下的一道伤。我一无所有，我也不知道我能给你什么。但从懂事开始，我便发誓要一辈子照顾你，
不负你，永不令你伤心。丽儿，如果这辈子我不能照顾你，我活着也没什么意义。师兄，你一定要活着，你要为天下人而活。你要记住，无论发生什么事情，无论你在哪里，丽儿的心永远只属于你一个人。你一定要记住。师兄，你要记住，无论何时，我都是你的。思念情也真，年年月月同余生。烟消间，花落雨纷纷，不过是一个转身。师妹，在想什么呢？我在想，我实在是太幸福了，幸福的不像是真的。丽儿，从今往后，无论你走到哪儿，我都会紧紧抓着你，生死不离。走了。
师兄，一路注意安全。公孙姑娘准备什么时候走？秦军已经在来的路上了。先生，请你照顾好我师兄，不要让他因为我去做傻事，因为他有更大的责任。我不想他因为我而耽误。放心吧。恭迎公孙姑娘回宫。恭迎公孙姑娘回宫。风吹花落，眉眼结了霜。梦太长，灵儿，已难忘。我这辈子心里只有你，没有别人。如果我这辈子没有找到你，我活着也没什么意义。师兄，从今以后，属于你的那个丽儿已经死了，请你从此忘了我吧。烟成霜，风就黄，缘断情太长。是谁盼望，谁归谁身旁？剪也剪不断，越理越慌乱。回不去的总是离愁绕指尖，爱恨轮转，心不安。前尘间的缘，换作今生的陪伴。悠悠时光难念不放，难舍难忘，此情为阳。
场，几番荒凉，绕几幅惆怅。烟成霜，风秋黄，缘断情太长。是谁盼望，谁归谁身旁？也不得不去离开。牵也剪不断，越慌乱，回不去的总是一场绕指间，爱恨轮转，心不安。前尘劫的缘，换作今生的陪伴。悠悠时光难念，不妨难舍难忘，此情未央。眼神机警，下盘坚实，内气外足，果然是公孙羽的高徒。晚辈荆轲，拜见高大侠。客气话不多说了，剑客之间，便该以剑交谈。进招吧。请公孙姑娘入宫。公孙姑娘，后宫乃嫔妃聚居之地，备保大王安危。除宫中侍卫，无人可带刀入宫。这把青铜短剑是我爷爷送给我的。我随我爷爷去见魏国先王和魏君，都未曾离身。你有什么理由让我出剑？当今天下，有很多人要害大王。秦吕公规自与他国不同，不可一概而论。请公孙姑娘交出短剑，不要让微臣为难。请你用性命保管。等我入坟之时，他将与我同葬。公孙姑娘自当放心。请。果然是公孙剑法，中正平和，剑气内敛，大家风范。只可惜，前辈的意思是，你牵挂太多，性情太温。若能放下羁绊，肯定会更为不凡。来吧，进招吧！
谢祖太后特意遣人送来的米。哀家就知道你爱吃。咱楚人惯吃米，大秦干燥，多以北方的粟麦为主，吃久了还真想吃这米饭。只可惜啊，当初在楚宫吃的那些珍禽，人间美味，实在没法送来让大王也一饱口福。祖太后说的是。说起大王，不知祖太后是否知悉，大王近日引一魏国民女入宫之事。魏国民女？是，一名为公孙丽，出身魏国濮阳之民女。大王特别下令到各国缉捕，众臣以为她乃是叛党要人，大王才会如此大费周章。未料今日，魏魏李仲直接将她引入了后宫，眼前正由一众宫人沐浴伺候着。此女既非公主，亦非公卿之女，齐国美女何其多，孙熙实在想不明白，大王为何特意引此女入宫。一小小之亡国女，凭何得入我大秦王宫？祖太后说的是。大王出行冠礼，政事繁杂，后宫诸事皆由哀家辅佐。若是真出了什么乱子，徒让大王劳心。后宫嫔妃，哪个不是祖太后您精心挑选入宫的？孙媳、闵夫人各位美人良人，大家都能相处融洽，彼此敬重。如今来一身份不明之民女，若生事端，有损大秦。大王毕竟是一男人，一时兴起，在民间看上几个美人，便带回宫，也没有什么大惊小怪的，是不是？祖太后说的是。太好了！怎么回事？姑娘手持坚刃，不许宫人靠近。太好，公孙姑娘，这成为良人是多少人梦寐以求的事，您这又是何苦啊？公孙姑娘，公孙姑娘，传太医，传太医！姑娘，难道是臣误诊了？怎么？姑娘，容臣妄言，您非处子之身了吧？你想说什么？我究竟怎么了？禀姑娘，臣必须先启禀大王，方能向您禀告。姑娘饶命！你告诉我，我究竟怎么了？姑娘，您有身孕了。你说什么？师妹，师妹，我回来了。田光先生，金少侠，田光先生，朝歌如此之远，怎么这么快就返回来了？见到了燕相剑吗？当然见到了。此次和高大侠比武，收获颇多，还多谢田光先生居中安排。高大侠本来还说要去齐国看看，但我根本没有心思，有妻在不远游嘛。我进去找我师妹。师妹，金少侠，怎么了？
你师妹走了。走了？什么意思啊？公孙姑娘去秦国了。什么意思啊？他明明知道秦王在缉捕他，他为什么要去秦国？是啊，是啊，他一直要我瞒着你。其实你中毒的解药，实际上他是从咸阳带回来的。咸阳？如此剧毒，如何能解啊？是我去城里问的，听说那里有很好的名医可以解毒。我打听了好几个人，说是有一个方士，他可以解毒，是一个老奶奶告诉我的。那这个药方……哎呀，你就不要再问了，你好好养好你的伤。你不是说你要练会剑术，然后要保护我的吗？你这样子怎么能养好伤呢？他一直在骗我。他始终不愿意说出事情的真相。田某一直在猜测，或许他已经和秦王做了交易。为什么？他是要救你的命，明白吗？姑娘走的时候就带走了她爷爷给她的青铜剑，还有你送给她的丝巾。金少侠，荆轲，坦白说，秦国也罢，夏侯鞅也罢，我一点都不在意这些。我只想跟师兄找一个洞天福地，远离这些江湖恩怨，做一对平凡的人。你一定要活着，你要为天下人而活。你要记住，无论发生什么事情，无论你在哪里，丽儿的心永远只属于你一个人。你一定要记住。大王驾到！都退下吧。诺。你守约了。我是替我师兄来的。你进了寡人的王宫，就休想离开半步。
为什么是我？只要你一声令下，众多诸侯会为你奉上万千美女，供你享乐。为什么你非得要我？那些见我便臣服的女子，无趣。我不是你的玩物。你越是这样抗拒我，我越是想得到你。喜欢咬人？禀大王，什么事？是关于公孙姑娘的事。传。诺。臣参见大王。太医有何事如此急迫？禀大王，今日为公孙姑娘把脉之时，姑娘她怎么了？臣惶恐，经臣诊断，姑娘因有孕在身，已有月余。太医，弄死腹中胎儿！你要杀他就先杀我！滚！诺。你以为本王不敢杀你是吗？啊！本宫听闻，丽良人出身武家，肯定身手不凡。不如这样吧，今日丽良人让我们这些久居深宫的嫔妃们瞧瞧，开开眼界，如何？良人，你就别让大家失望了。让你保住腹中胎儿，就是对你最大的仁慈。你还想要什么？你不要忘了，是本王让你生下那个野种。那不是野种，那是我和我师兄。想干什么？天南地北，隔着银河相对，千年等一回。千山万水，眺望你的娇美，让心越为美。
遥遥天海交汇，深深夜幕低垂，爱已深锁城外，苦等一人归。等到时空破碎，山川成灰，容颜都枯萎，留下爱在世间不断的轮回。看透喜悦伤悲，百转千回，生死永相随。走遍天地恢恢，与你自由飞。落寞深闺，不知相思滋味，只为你憔悴。望穿秋水，泪如流星下坠，对镜花儿眉。在你心底